弟兄姐妹们早，今天跟大家一起来导读以弗所书一章十三到十四节。你们既听见真理的道，就是那叫你们得救的应的福音，也信了基督。你们既听见真理的道，就是那叫你们得救的福音，也信了基督。既然信他，就受了所应许的圣灵为印记。既然信他，就受了所应许的圣灵为印记。是的，我们听见真理的道，就是那叫我们得救的福音。我们因信了基督，就受了所应许的圣灵为印记。这圣灵是我们得基业的凭据，这圣灵是叫我们得基业的凭据，这圣灵是神所赐给我们得基业的凭据。只等到神之名被赎，只等到神之名被赎，使他的荣耀得着称赞，使他的荣耀得着称赞。是的，主耶稣，谢谢你把圣灵赐给我们，这圣灵是我们得基业的凭据。我们信了耶稣基督，我们信了耶稣基督，我们就受了所应许的圣灵为印记。这圣灵是我们得救之人，所有的人都可以得着的印记。谢谢你。是的，亲爱的主耶稣，谢谢你透过今天的经文告诉我们，我们在你的里面听见真理的话，这真理就是耶稣放在我们里面得救的福音。我们得着这真理，就使我们得着真正的自由。谢谢你告诉我们，这个圣灵在我们的里面，有圣灵告诉我们，我们是属神的，我们是被神所保护的，我们是被神所掌管的。这圣灵在我们的里面帮助我们活出神的形象，让我们活得不仅活出神的荣耀，并且所做的所行的都能够彰显出神的荣耀。父神，孩子向你祈求，虽然我们有时会软弱，但求你将圣灵放在我们的里面，更多的来帮助我们，让我们能够与圣灵一起同工，被神所使用，让圣灵不断的在我们的生命的里面更新来变化我们，使我们真正的活出你的荣耀，使你在我们的身上完成你的旨意。谢谢你，奉耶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